大家好，今天我要教大家维修滑鼠。这只滑鼠是我从跳蚤市场买来的，一只10块钱，超便宜，买来做实验，顺便拍拍影片给大家看。我边做边讲解。再来就是把滑鼠的下盖开起来，里面有一个电池，因为这只是无线滑鼠，跳蚤市场这个无线滑鼠没有发射器直接滑鼠，所以老板只卖我10块，真的超便宜啊！我只要里面的零件当做维修的材料。这个盖子螺丝打开之后，用一字起子稍微撑一下就可以打开了。还没订阅的朋友，请到右下角按下订阅。我们准备开始咯。我看到里面 IC 板，只需从这个 IC 板里面拆个左键跟右键，拿来我电脑的滑鼠使用。基板上面的所有一颗螺丝，要记得先把它拆起来。我们是要试试左键右键有没什么问题。我要再拆按钮的话，要准备烙铁跟焊焊锡，还有一支吸吸枪。我现在也要把那个按钮取下来。先上一点锡，因为锡里面有一点松香，等一下要吸锡的时候会比较容易。现在也要把上面的锡吸起来。它那个按钮上面有3个接点，我先把锡吸起来，一个一个吸上去，可是要有一点技术，要小心不要被烫到了。我左手拿的是吸吸枪，右手拿的是电烙铁，电烙铁加热后锡会融化，吸吸枪要趁锡融化赶快按一下，把那个吸吸起来，就可以把那个 PC板上的锡清干净。再看加热一下，看还是有一点锡，我们再多洗几次锡会掉了。我会帮加热器的锡融化掉，然后推一下它，就可以取下来。我们继续吧。加热是因为那个按键有点卡住，没有那么顺利，我们再加热一下。加热的时候会卡在，顺便把零件往下推，看它会不会掉下来。我现在先用，还是卡得非常紧。
我想说用一字起字撑撑一下，因为这个东西是电子零件，很脆弱，要小心不要太大力把东西用坏了。我们把 PC 板中间里面的吸吸起来，大家要很小心，这个零件很脆弱，别太大力，到时候把零件弄坏了，就前功尽弃啊。看起来好像还是很紧的样子，我再用电烙铁加热下推看看。我把它推下来，下来了，大概是这样子。这个拆下来的就是我们滑鼠的右键，因为二手的滑鼠会使用选择拆右键，原因是成功率比较高，而且右键比较少用。再来，我们要拆我现在电脑用的滑鼠，因为我的电脑用故障，原因是左键按下去弹不起来啊，实在伤脑筋啊。原本想说要去大卖场买一个新的，心想说跳蚤市场寻宝，运气好，搞不好有零件，我就可以省下大概300元左右的钱。这只滑鼠也是一样，螺丝松开，然后后面盖子打开，我打开之后一样有一块 PC 板，这个是有线滑鼠设计比较简单。并没有锁一颗螺丝在 PC 板上面，稍微晃一下就整块 PC 板就可以拿起来了。我们用一样的方法，把它这个故障滑鼠的左键拆解来。这次电烙铁洗把加多一点，加好洗一样，电烙铁加热的时候，吸洗枪按下去洗就可以吸起来。各技巧要多练习，才能一次就可以成功。还有我上面插头线离 PC 板太近，怕线会融化掉。我先把它拆掉，这样子比较好。你们看，我这样一次就成功咯，表示我刚刚那个吸有一口气把它吸到底，零件就整个就直接掉下来了。就要把那个刚刚另一只拆的滑鼠的右键放上去，然后焊上去。这里要注意的是，焊上去的时候先焊一只脚，然后把零件推到底的时候再焊第二只脚跟第三只脚，这样子零件才能贴平在PC 板上面。焊好之后，再把刚刚拔掉的 USB 插头给它插上去。
现在是刚好清洁一下，里面的滑鼠盖有一点灰尘，我拿那个牙刷刷清一清。清好再把那个盖子装回去，好像没有一个塑胶的盖子装回去。然后再把 PC 板放上去。然后滑鼠盖盖上去，锁回螺丝就好了。感谢各位收看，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记得右下角按下订阅，我们下次见。